今天我们来到里斯本，我们会体验2种不同旅游行程，一种是奢华路线，另外一种是穷游路线。那奢华的体验呢，我们会先到百年糕品店吃国王的早餐，接着呢，我们会到精品餐厅吃炸鳕鱼球，下午呢再到最古老的古迹看国王的城堡，还有孔雀。晚上呢，我们会到葡式餐厅吃高级海鲜料理。还要体验当地最传统的法朵音乐剧。那到底是 Casper 还是小安可以体验到奢华行程呢？这个就一切交给命运喽。那就请让我们一起看下去。我们接下来来到了巴西人咖啡馆。那这间咖啡店呢，是在里斯本的数一数二的一个老字号咖啡馆，将近应该快有200年历史喽。那我们接下来就来猜拳，看谁可以进去喝一杯奢华的咖啡。好，预备剪刀，剪刀石头布，我赢了。好，那你就你去找个那个平价咖啡厅吧。那这个奢华就由我进去。拜拜，小安，拜拜。好，那我现在要那个进去这个巴西人咖啡厅啊。我点了一个当地的一个很著名的咖啡，这个咖啡叫尬老，然后它的比例是1:3，咖啡是1，奶是比3，所以我比较喜欢喝奶味比较重的人可以喝这杯看看。拉拉我看为什么要拉拉？是因为我看到我前面跟后面的顾客他们在喝之前都有先拉拉其实就是拿铁，但是它奶泡打的还蛮好喝的。那这杯呢，它是它的 espresso， 在葡萄牙呢，他们把咖啡叫做 bica， 为什么？是因为他们觉得这太苦了，所以他们觉得喝这个要加糖。那喝这个要加糖，这个葡萄牙话的每一个的第一个字母加起来就是 bica。bica 这个代名词也是这个咖啡馆发明的。喝喝看它的这个 espresso， 看它这个，还有这个 logo， 哦，苦爆了，耶！它就是浓缩黑咖啡，难怪它这个他们把这个叫比卡，就是一定要加糖。那我看一下这个旁边这块是什么，我蛮好奇的，看好像巧克力的东西，试试看。这是有糖的巧克力耶！你在这边喝咖啡，他会给你有糖的巧克力，巧克力配咖啡，蛮新奇的。不知道大家会很好奇哦，就是为什么好好的这个里斯本葡萄牙咖啡厅会叫做巴西人咖啡馆？这个历史还蛮独特的，就是其实在18世纪的时候啊，葡萄牙当时有殖民了很多国家，然后它这些国家遍布了全世界。那其中一个殖民地呢，就是巴西，这也导致当时葡萄牙变成了世界上最大的咖啡生产国之一。后来想到，就是我刚刚看菜单在点餐的时候啊，它其实菜单第一页就有写说这家店是创立于1905年，所以它创立的历史其实是100出头年。那一进来的时候就看到旁边有很多的画作，那其实呢，在当时很多文豪会在这边聚集喝咖啡，那很多艺术家也会把他们自己的画作，然后就放在这个咖啡厅的旁边两侧，这样还蛮特别的。还蛮庆幸我猜拳可以猜赢的，不知道小安现在过得怎样？走着走着就看到了一间咖啡厅，好可爱咖啡厅哦！我想来进去喝一杯，走。哇，进来了。经过了一间好可爱的咖啡厅哦。它看起来很像这种在台南很文青的咖啡厅，然后小小间的感觉，就是属于在地人会来的咖啡厅，我觉得好可爱哟。那我刚刚就点了一杯美式咖啡，这样一杯的话呢是2.5欧，应该不会太贵吧？因为我觉得在这边你不仅可以享用咖啡，然后还可以就是享受它的氛围，我觉得还不错哦。咖啡好喝 ，Cheers。我们现在准备呢，要前往里斯本最重要的历史古迹圣洛热城堡。我们等下就来看看，究竟谁可以进去参观呢？走，希望是我。超多楼梯，里斯本到处都在爬坡，这样说。好汉坡走。我们抵达了圣洛热城堡的售票处啦，那我们现在准备就来猜拳，看谁可以进去。剪刀石头布，眼睛张开。
我赢了，之后就由我掌进啦。好，那我现在要去售票处买票了。小安，拜拜，拜拜，小安，拜拜。然后拿到我的门票了，这个一张是15欧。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怎么进去这个圣洛热城堡吧。滴滴。哦 ，Go，Thank you。哇，里面好漂亮哦，还可以观景。啊，好美哦！我现在进来圣洛热城堡啦，那可以看到这个城堡这边可以轻松的鸟瞰我后面老城区的街景。那没有想到呢，在过去我居然还可以看到4月25号大桥，这边也是来葡萄牙必看的一个景观。那值得注意的是呢，圣洛热城堡的建造时间，它比葡萄牙的建国时间还要早哦。那它的地理位置非常特殊，它是在这个老城区的最高点。那也因为这个原因呢，它被很多不同的族群占领过。那这边的入场门票呢，以葡萄牙来说，其实不算便宜哦，一个人要价15欧。那我带大家一起看看吧，走吧。没有城堡的地图，城堡可以往上爬。爬爬看，哇！想想看，这个细缝，你可以来攻击敌人呢！我的天啊，能不能射箭？走，继续走。而这座城堡呢，在1755年的时候，在里斯本大地震被震毁，而在1930年进行了修复。那我们继续逛城堡吧。酷哦，这上面全都是很大只的孔雀，呀，好可怕哦！啊，那就是自己拍片的辛苦处。好，准备来带大家看美景啦！我终于抵达了圣露西亚观景台，真的超美耶，好夸张哦！我不敢相信这是免费的。上这个圣露西亚观景台啊，你可以看到有许多葡萄牙很在地经典的蓝白瓷砖。那这个蓝白瓷砖呢，就叫做阿兹勒赫瓷砖。这个瓷砖呢是15世纪的时候传到葡萄牙的。那后来呢，就结合了荷兰的蓝陶技术，那就被葡萄牙人发展出属于自己一套的瓷砖技艺，然后并将它发扬光大。所以你来到葡萄牙，你真的是可以到处看到充满了青花瓷式的这种建筑。我觉得还蛮酷、蛮特别的。我们现在来到了一间100年糕饼店，这间店基本上已经有200多年的历史了。那我们准备要来猜拳，看谁赢了就可以进去吃。剪刀石头布，哈哈哈！那我们准备来进去看看超漂亮的100年糕饼店吧，走！拜拜，拜拜，你去点那个罗比通爱蛋挞了哈，拜拜，拜拜，拜拜。哇，这边好美哦，妖兽，超漂亮。太美了吧！美哦，好像来高级餐厅一样。上来以后呢，要先在这边排队等待。OK，Thank you。我现在就座啦。刚刚大家有看到这间店的装潢真的是超漂亮的，整个很古典华丽。那这一间店其实已经有快200年的历史了。我刚有查过资讯啊，它甚至比贝伦区的蛋挞始祖店的建立时间还要早了。其实这间糕饼店以前呢，它是专门提供给皇室贵族们糕饼跟面包的地方。那在经过了里斯本大地震后呢，有稍微的重建。
那重建后呢，它依旧维持了19世纪的一个风貌。我看网络上很多人也会来吃他们家的蛋挞，其实他们家真正知名的是我左手边的这个国王蛋糕。所以我这次来呢，我就点了一个葡式蛋挞跟一个国王蛋糕。在葡萄牙吃蛋挞还蛮特别的是，他们会额外付给你一个肉桂粉跟一个糖粉，让你去加在蛋挞上。我觉得这是台湾比较没有的吃法，我觉得还蛮特别的。那我现在就先来吃吃看蛋挞喽。我先吃一口原味的看看，它的皮很像肯德基的葡式蛋挞的皮耶，很酥脆的，然后很千层的这一种。给你们听一段悦耳的音乐，收音收好。皮很酥脆，不过我觉得内馅偏甜，比台湾肯德基的蛋挞还要甜很多。那我现在来吃一口加肉桂粉，看看加肉桂粉会不会比较不甜。不好意思，我不小心撒太多。我没有想到它这个威力那么强。Oh my god！ 哇，这样那这样欧米玛可以吃吗？哇，然后我就吃吃看吧，说不定撒多一点肉桂粉，吃起来比较不会那么甜。还好我刚刚很聪明。我想说，我吃这些甜食可能会觉得太甜腻，所以我又点了一杯咖啡来搭配。这是 Macchiato， 没有想到当地的 Macchiato 这么小杯，看起来就很像台湾的 Espresso 一样，好小哦！哇，我的脸是它的应该有10倍大吧。蛋挞对我来讲太甜，可是皮很好吃啦。然后内馅吃起来就是很像台湾车轮饼那种奶油内馅，跟台湾的那种充满蛋香的蛋挞比较不一样。然后，那我现在要来吃它真正知名的国王蛋糕。国王出场，看到没？我手上就是握着国王。那它这个国王蛋糕的由来啊，其实是之前呢，为了要庆祝年底的节日，面包店的师傅们呢，他们通常都会赠送一个国王蛋糕给他们忠实的顾客。这是庆祝整个年末节日的传统蛋糕。那其实这个蛋糕的设计理念呢，跟法国的国王派是相同的。听说蛋糕里面会有藏着一颗蚕豆，那吃到这颗蚕豆的人呢，就是当天的国王。而且啊，明年的国王蛋糕就是要由这个人来买单，还蛮酷的啊。还有一点很酷的是，这个国王蛋糕是在200多年前由这一间餐厅的老板引进葡萄牙的。我觉得这个很秋。所以来这边的小伙伴们一定要吃这个国王蛋糕，我觉得它好漂亮哦，它长得好美哦，而且我可以看到它里面有很多的核桃、坚果类的东西，还有一些果干。哦，这个质地很不像蛋糕，我这样拆下去好硬哦，很像棒蛋糕的感觉。它的质地不是蛋糕的那种海绵体的质地耶，它的质地其实有点偏向面包哎，的确，它吃起来不像蛋糕，我觉得它吃起来比较像面包，有点像棒蛋糕跟面包之间的那种口感，很扎实的那一种。其实嚼着嚼到尾韵，我觉得蛮好吃的，里面的坚果的香气有慢慢散发出来。看看它上面这个是什么，有点好奇。然后我不知道这是什么，吃起来就是很甜的一个东西。感觉很像是糖制的水果一样。国王蛋糕跟蛋挞的2个要选的话，我会选择国王蛋糕，因为蛋挞真的太甜了，妈呀！我刚吃完出来啦，我觉得如果你要来这边吃葡式蛋挞的话，我是不推荐。不过如果你要来这边吃国王蛋糕的话，我非常推荐。毕竟这间店已经有将近快200年的历史了嘛，所以如果你来里斯本想要来体验当国王的感觉的话，就来这间店吃吃看在地的国王蛋糕吧。那现在我来吃这个穷游平价的这个蛋挞啦，它在我身后的呢就是里斯本超人气蛋挞店，据说连本地人都还蛮爱吃的。那我们一起去看看，走吧。
好，那我现在拿到了这个蛋挞啦，那这个蛋挞是1.3欧，它店里面有肉桂跟糖粉，你可以自己加啦。然后店里面蛮特别的是，蛋挞师傅在旁边做给你看，好像我做功课说应该蛋挞要是热的，但是我拿到的时候其实已经凉掉了。啊，赶快买哦，收音先准备好，来哦。好酥哦，好油哦。虽然我已经加入桂粉，但是它还是甜炸，比肯德基的蛋挞还要甜100倍那种蛋挞的甜。然后里面就是车轮饼奶油的那种奶油的酱料的味道。我真的没有很喜欢这个葡萄牙蛋挞，但是来葡萄牙，推荐吗？我觉得不太推荐，所以不一定要来吃蛋挞，可以吃一些其他的东西，像是海鲜之类的。这是所有的食材哦，是这样子。我们现在来到了葡萄牙里斯本必吃的炸鳕鱼球。那这个炸鳕鱼球它其实就是葡萄牙的传统小吃啦。那我们现在就进去看看吧，走。哎，等一下，我们不是要先猜拳，然后决定谁能吃得加吗？哦，对，我忘了。那我们来猜拳吧，一杯定输赢哦。好，然后剪刀石头布。哦，我赢了。它这边的炸鳕鱼球有个很特别的吃法，就是它会搭配白波特酒，哈哈哈哈哈哈哈！身为一个葡萄酒控，真的是爽到我。哇，拿到我的康复组合喽，很优雅哎，还可以这样优雅的拿着。叮叮叮叮，现在已经来开吃我的炸鳕鱼球啊！那我们刚刚拿到了这个 combo 组合后呢，我们就上来这里面用餐。哇，它这间装潢的真的是跟高级餐厅一样，卖个炸鳕鱼球也可以把装潢搞得这么奇花。那说到这个炸鳕鱼球啊，其实就可以看得出鳕鱼它在葡萄牙中占着很重要的一个位置。在古代以前没有冰箱嘛，所以人们呢，他们就会把鳕鱼拿去腌制，然后晒干，就有点像是台湾的一夜干的一个概念啦。那他们都会把这个晒干的鳕鱼，然后拿去跟其他的食材混合，然后制作成一个易于携带食用的这种小炸弹丸。而且也加上，因为以前的天主教他们也禁止食用肉类，所以人们呢就会转而去制作各种的鳕鱼料理。那我刚刚点的这个 combo 组合，总共呢是12.5欧。那单点炸鳕鱼球的话是5欧，准备来开吃。你们可以看到里面满满的鳕鱼馅料，它的外皮真的是很酥脆，而且里面呢就是满满的鳕鱼泥，然后混合着马铃薯啊，还有一些洋葱啊、蒜头等，这个台湾人会爱。那我来搭配一口波特，好香。这个波特是甜的，而且酒精感不会很重，就是不喜欢喝酒的人，你也可以接受这一个。哦，这好像3欧。3 euro, right? Okay, can I have one? 感觉很烫。Okay, thank you so much. 哇，看起来很棒哎。哎，这个跟台湾的糖炒栗子很不一样哎。哇，而且它很贴心，帮你剥好吃。其实3欧蛮多的哎，它一大袋。哇，好棒哦，而且好香哦，好脆哦，好像饼干哦，也蛮推荐的。莫名其妙就看到一个糖炒栗子，这个很推。好想吃哦！而且它没有台湾那么甜，超推的。这个栗子好棒哦。里斯本呢有7丘之城之称，我们现在正在爬坡中。我们从hotel出来。想说我要到下一个餐厅就只要18分钟，结果我走到一半发现不对劲，怎么全都是山路，都是楼梯？这18分钟根本不是普通的18分钟，而是升级版的18分钟。我的天啊，我应该搭车了，被骗了，可恶！在我身后的这一间餐厅呢，就是在地人激推的葡萄牙传统餐厅。那它的排餐啊、海鲜啊都非常的新鲜。我听在地人说，它的价位非常的合理。那我们现在准备就来猜拳，看谁可以去吃这间餐厅喽。好，那我们来猜拳吧。一杯定胜负，来，剪刀。
石头布，我赢了。那我们下去看看吧。小安不能吃，走。那我们现在准备出发，前往这间餐厅，来看看 Casper 究竟会点什么好料的来吃。走，你走过头了。他刚刚以为隔壁这间美发店是餐厅，看来他可能是被这个美女给吸引了。我的菜来啦。那刚刚店员跟我说，就是这家店3个月前老板有换，那所以这边菜单有全部重新设计过，但是只有文豪的片改进。那这是他推荐的菜。那我看很多人点这个小类似沙丁鱼的菜，然后我还有一个海鲜炖饭，应该是海鲜炖饭吧，我不知道。最重要的呢，就是鲜挤柠檬啦。哇，这边的价位其实不贵，因为这些海鲜其实如果在荷兰吃的话，至少要20-30欧，但这个好像才12欧，还蛮便宜的，台币大概是400出头块。像看在欧洲400出头块可以点到这个那么多的鱼，我觉得还蛮划算的。那就来吃吃看吧。其实葡萄牙是靠海的国家，所以海鲜就是还蛮盛产的。所以看，让我想到国中营养午餐的那种炸鱼，好好吃哦，因为它是现炸，超开胃的。就是这个鱼很棒，很推荐。虽然小安不能吃，但是小安还是有推荐我，就是可以点一杯这个气泡酒。来这边吃海鲜，就是可以点一杯气泡酒试试看。这个鱼吃完之后呢，它旁边还有一碗这个附赠的。一开始我以为这是海鲜炖饭，然后我刚问店员，他说这个是附送的 tomato rice， 就是它就是番茄炖饭，试试看吧。这个感觉就是番茄汁，然后加在白饭里面，然后下去电锅煮。番茄味道并不会很浓厚，但是有一些小小的番茄颗粒。我本来以为会跟就是西班牙的炖饭那个米心中间硬的一样，就不是。但是米心是软的，像是一般台湾的白饭的那种米，但不会让我很惊艳的感觉。所以这个我觉得就还好，但是鱼就是超推。那我现在在餐厅吃饭吃到一半，然后这个店员跑过来说，他要介绍一下他们的餐厅啊。Hello everyone, welcome to the UK. My name is Maru. I'm a waiter here in Tashka Zebrez. This restaurant is over 40 years, but it was taken over by the new owner 3 months ago. And so far, we have been doing our work excellently. The crowd has been loving it, and we only specialize in fish and seafood, like the friend was having it here. I can see it's already big because we had a nice meal. Yeah. The fun fact about this place, the reason why we named it Tashka Zebrez, it's because Tashka, it's a traditional Portuguese restaurant, and the Zebrez, it's a zebra. So where does the zebra come from? If you look outside, there's actually a zebra line right there. That's where the name comes from, which was very creative, actually. But yeah, I hope you guys love it and you come pay a visit here and enjoy our wines and everything. Portugal, please visit this restaurant. Yes. My name is Casper. Nice to meet you. Equally. Nice to meet you. Thank you for coming, guys. Alright, bye bye. Sí, en la capital de Londres era como más cercano. 哇，现在到了晚上，好冷哦。那既然 Casper 他猜赢了，很幸运他可以吃到很道地的葡式料理。那我来想一下，要不然我来找一个道地的葡式小吃来吃一下好了。听说有一间猪扒包波登有拜访过了，那我决定来去给他吃吃看。OK， 我的猪扒包来啦，来看一下它的内容物，旁边还有附了那个辣酱。那我先吃一口原味的看看。它的猪肉很清爽哎，我来看一下，哇，热腾腾的。冬天吃这个其实还不错，但它的肉片虽然不会到非常的软烂，可是是蛮有嚼劲的。不要看它感觉好像很清淡一样，其实它的猪肉的调味还蛮有味道的。那我来加一匙辣酱试试看，感觉亚洲人应该会喜欢这个辣酱。试试看，加了辣酱，味道更上一层楼，好吃。重点是，只能知道这一份多少吗？这一份才2.5欧，有够夸张便宜呢。虽然吃不到道地的葡式海鲜料理，不过我还是有吃到道地的葡式小吃。好，鸡腿，让我继续吃吧。好，如果大家来到了葡萄牙，有机会呢，千万不要错过他们的传统音乐，就是法朵表演。那法朵表演呢，又称为悲歌，至今
将近已经有200年的历史了，并且法朵音乐呢是葡萄牙的国宝。那当初呢，它其实是在里斯本的贫民区还有港口地区流行开来的。那我有去查法朵的起源啊，有不同的说法。其中一个我觉得比较靠谱的是，那法朵它最早是源自于里斯本的阿尔法马区。那因为阿尔法马这个区域呢是最古老也最贫困的一个区域，所以当时呢就有许多贫穷阶级的人，尤其是港口地区的一些水手啊，还有工人，他们创作和演唱的那种音乐形式啊，通常都是会直接反映出葡萄牙人的深层的一个情感，以及他们的生活的苦难。所以通常这种曲调都是会比较哀怨伤感的。那歌词呢也充满了悲剧性的一个宿命观。来，开始过来，我们要来猜拳，一拳定胜负了。一杯嘛，一杯吗？对，我真的超级希望这个我可以猜赢的。手伸长一点，手伸长一点，不能作弊哦。好来，剪刀石头布。拿麦克风给你，决定性的一拳，我好开心哦！你自己去看吧，拜拜。拜拜拜拜，祝你好运。你可能那你要等我1个小时哈。没关系，我去附近随便找个看你们有什么表演可以看。祝你好运，祝你好运，拜拜。那在我身后的呢这一家，它是专门在看法朵表演的音乐厅。那法朵表演的时间呢是50分钟。那很棒的是，它还包含了一杯波特酒，所以你可以边品饮波特酒，然后边欣赏法朵表演。那我们进场吧，走，好开心啊，走。哦呀，不。大，我睡着。好甜的波特酒。我刚刚猜拳不幸的猜出小安了。那我现在路边，我发现有街头艺人在我后面的雕像那边唱歌。那虽然没有法朵可以看，但是至少可以听街头艺人唱歌吧。走，我们去看看。And I know it's too big, I just can't see and for myself. I'm not coming now, what do you kiss and oh oh oh. You're right over here, what can you tell me? Oh oh oh.我现在在里斯本机场，我们要离开啦。我觉得里斯本不愧是一个以观光著名的城市啊，这边的店员啊，英文都可以沟通，而且每个都超级和善。我觉得以观光客的角度来说，这样的体验还蛮舒服的。那我不知道小安你有什么感想呢？我觉得葡萄牙里斯本的消费在整体欧洲来说算是蛮便宜的。虽然啊这一次我们是奢华跟穷游的对决，但奢华整体的消费并没有我们想象中的还要花钱，而且啊穷游的部分呢，虽然都是一些免费的景点，还有平价的小吃，但真的没有一个让我们失望的哦。如果有要来里斯本的朋友们，不妨可以参考我们这一次推荐的行程以及美食。那我们下次影片见喽，拜。